未经试炼的人不懂爱情，未曾失意的人不懂人生。周国平，人与永恒。是的，很多事情都是这样，你以为你懂得了，后来才知道当时并不懂。有些事情懂与不懂并不是那么重要，因为有时懂得未必是件好事。人生这本书读懂了，贫贱烦恼和惆怅，读不懂，有徒留遗憾与感伤。三十句惊艳千年的宋词，你肯定懂得读的，但是希望你这辈子都不必真正读懂。十年生死两茫茫，不思量，自难忘。苏轼《江城子》：乙卯正月二十日夜寄梦，只愿君心似我心，定不负相思意。李之一卜算子：我住长江头，量行若是九长时，又岂在朝朝暮暮。情管之桥仙，仙于弄巧，人生自是有情痴，此恨不关风雨月。欧阳修玉楼春，尊前你把归期说，花自飘零水自流，一种相思，两处闲愁，此情无计可消除。才下眉头，却上心头，李清照一剪梅，红藕香残玉簟秋，少年不识愁滋味，爱上层楼，爱上层楼，为赋新词强说愁，辛弃疾愁女儿，书伯山道中壁，昨夜西风凋碧树，独上高楼，望尽天涯路，晏殊玉楼春，见菊愁烟阑泣漏，红酥手，黄藤酒，漫城春色宫墙柳，东风恶，花晴薄，一怀愁绪，几年离索，错错错，路由钗头凤，红酥手，多情自古伤离别，更内堪，冷落清秋节，今宵酒醒何处，杨柳岸，晓风残月，柳永雨霖铃，寒蝉凄切，众里寻他千，蓦然回首，那人却在灯火阑珊处，辛弃疾《青玉案》：元夕，无可奈何花落去，似曾相识燕归来，晏殊浣溪沙，一曲仙词酒一杯，今年花胜去年红，可惜明年花更好，知与谁同。欧阳修《浪淘沙》：把酒祝东风，明月楼高休独倚，酒入愁肠，化作相思泪，泛众烟苏幕遮，怀旧物是人非事事休，欲与泪先流。李清照《武陵春》：春晚，系我一生心，负你千行泪，柳永一地惊，薄心小枕两天气，人有悲欢离合，月有阴晴圆缺，此事古难全。苏轼《水调歌头》：明月几时有，但愿人长久，千里共婵娟。苏轼《水调歌头》：明月几时有，渐行渐远渐无书，水阔月沉何处问。欧阳修《玉楼春》：别后不知君远近，试问岭南应不好，却道此心安处是吾乡。苏轼《定风波》：南海归奏王定国诗人玉娘，竹杖茅鞋轻胜马，谁怕一蓑烟雨任平生。苏轼《定风波》：莫听穿林打叶声，满目山河空念远，落花风雨更伤春，不如怜取眼前人。晏殊《浣溪沙》：一向年光有限深，春色三分，二分尘土，一分流水，细看来不是杨花，点点是离人泪。苏轼《水龙吟》：次韵张志夫杨花词，莫道不销魂，帘卷西风，人比黄花瘦。李清照《醉花阴》：薄雾浓云愁永昼，悲欢离合总无情，一任阶前点滴到天明，讲结于美人。听雨花落花开自幼时，总赖东君主，颜蕊卜算子：不是爱风尘，当时明月在，曾照彩云归。雁机到临江仙，梦后楼台高锁，依旧依旧，人与绿杨俱瘦，情管如梦令春景，相思志在丁香之上，豆蔻梢头，王堂两妹，杨柳丝丝弄轻柔，寻寻觅觅，冷冷清清，凄凄惨惨戚戚。李清照声声难，寻寻觅觅，世事一场大梦，人生几度秋凉。苏轼《西江月》：世事一场大梦。如果喜欢本视频，请分享并订阅本频道，访问 TT News 点 XYZ 获取更多相关资讯。